Coconut Chinese. 儿童绘本小熊拔牙。还有还有，什么也没有了。不对，想想吧，不自己拿饼干，不自己拿。好啦好啦，都知道啦，不许拿饼干，不许吃甜瓜，不许抓糖球，还不许打架。小熊用脑袋把妈妈往门口顶，妈妈疼爱地戳一下她的额头，出去了。妈妈走了，啦啦啦，现在我当家，啦啦啦，先唱个小熊歌，一二三四，哇呀呀呀呀，再跳个小熊舞，五四三二，蹦蹦蹦蹦哒。哎呀，答应过妈妈洗脸呀，先洗洗小熊眼，再擦擦熊嘴巴，熊鼻子抹一抹，熊耳朵拉两拉，熊头发扯三下，就不爱刷牙。饼干拿一碟，唉，答应过不吃它。糖球抓一把，唉，答应过不吃它。这罐甜蜂蜜，没说过不吃它。这桶果子酱，哈，妈妈也忘了提它。先吃一勺蜜，真甜，再吃一勺酱，真鲜，勺才舀一点点，不如盛上一小盘，越吃越想吃，干脆添一碗，一勺一盘一大碗，吃完挨个舔三舔。小熊吃得真高兴，小熊吃得肚子圆，啦啦啦，舔到舌头底，啦啦啦，舔到牙齿尖。甜变了酸，酸到舌头底，酸到牙齿尖。哎呀，怎么酸变成了疼，疼得没法办。哎呦，哎呦，疼得小熊直打转。哎呀，哎呀，疼的小熊直叫唤。身穿白衣裳，手提药箱，每天给人去看病，小兔大夫真正忙。大夫，大夫，快来呀，牙齿疼得像针扎。你先别哎呦，别直着嗓子叫，嘴巴张开来让我瞧一瞧。哎，你的牙齿真不好，这一颗要补一补，这一颗嘛要拔掉。你坐好。哎呀，我够不着，你怎么长得这么高，搬个板凳当梯子爬上去给你打麻药。哎，你坐好，别害怕，钳子夹牢才能拔。拔呀，拔，拔不动它。你这颗牙齿怎么这么大？哎呀呀，快拔掉！你怎么长得这么小？
小狗小狗快快来。我来了。帮助快拔牙拔掉拔牙拔拔拔不动。你这个牙齿怎么这么重？哎呀呀，快拔掉。疼的小熊眼泪冒。小猫小 猫, 小 猫, 小 猫, 小猫快快来。喵喵喵，我来了。帮助快把牙拔掉拔呀拔。哎呀，夹碎了，你这颗牙齿都烂透了。哎呀呀，快拔掉。疼的小熊双脚跳。松鼠松鼠快快来。吱吱吱，我来了。帮助快把牙拔掉拔呀拔，还是拔不动。你这颗牙齿可真要命。哎呦呦呦，快拔掉，我实在疼得不得了。小鸟小鸟快快来。叽叽叽，我来了。帮助快把牙拔掉拔呀拔，拔不掉。一二一二一二，嘿咻嘿咻嘿咻，哟，总算拔掉了。现在还疼吗？嘿，一点也不疼了。好，现在涂上一点药，以后牙齿要保护好，要不一颗一颗都要烂。一颗一颗都要这样来拔掉。我不来。我不干。为什么光叫我牙疼，你们牙齿都不烂？我们从来不挑食。从来不多吃甜饼干。也不偷把蜂蜜吃，吃，也不偷把果酱舔，也吃菜也吃饭，也吃鱼，也吃蛋，也吃胡萝卜，也吃棒子面，该吃什么吃什么，牙齿每天刷几遍。也不挑食，每天也把牙齿刷几遍。这样说，这样说，上上下下里里外外都刷遍。这样刷，这样刷，上上下下里里外外都刷遍。说到一定要做到，省得把牙齿全拔完。说到一定要做到，千万别把牙齿全拔完。Don't forget to subscribe.